谁能想到，身为国家领袖的毛主席乘坐的火车专列，居然和老式绿皮车没有两样，不仅颠簸噪音大，而且连空调都没有，半点豪华都谈不上。可他却先后乘坐72次，跑遍全国，在上面的时间总共近7年，甚至行程能绕地球86圈。为啥主席放着舒适的交通方式不选，偏爱这受罪的绿皮车呢？现在开始我们今天的主题，走进毛主席的火车专列。这趟专列的朴素配置简直颠覆想象。根据人民铁道的史料记载，这趟专列首先从外观上看就和普通绿皮车没啥区别，用的也都是硬卧和普通卧铺的外壳，甚至为了安全保密都没有标注公务字样。走进车厢内部更没有金碧辉煌的装饰，只有实用的空间划分。一间不大的卧室配着独立卫生间和一张简单的写字台，这就是主席的日常生活起居区域。旁边一间20平的会议室是工作区域，虽然算是专列里最气派的地方，却也只是摆着几张桌椅，完全没有多余的装饰。为啥堂堂国家领导人、伟大领袖的专列要这么寒酸？不仅没有空调，而且噪音还大。其实也不是没条件搞豪华舒适一点，而是主席坚决反对。根据毛泽东年谱明确记载，主席一生崇尚朴素，始终把为人民服务放在第一位。早在1953年2月，他首次乘坐这趟专列考察长江流域时，就有工作人员提议加装空调，然而却被他拒绝。老人家直言，老百姓还在闷热的车厢里赶路，我怎么能搞特殊？而且为了节省开支，不麻烦地方，主席甚至尽力将吃饭、住宿和开会全在火车上解决，从不让地方政府额外进行招待。更让人敬佩的是，由于这趟专列是绝对的公务车，而主席坚决反对公车私用，因此哪怕是家人亲属也从没乘坐过这趟专列。而这种铁面无私正是领袖的格局所在。既然火车条件这么差，主席为啥还那么偏爱坐火车呢？答案只有一个：方便考察。因为火车想停就停，想走就走的特点，刚好契合了主席没有调查就没有发言权的理念。在考察的过程中，主席不仅能根据自己的需要随时下车找各地方领导了解情况，更能规避刻意的安排，查看一线工农群众的生产生活状况，而这些一手调研数据也都成了制定政策的重要依据。1971年8月，毛主席更是乘专列南巡，沿途在武汉、长沙、南昌等地召开多次重要会议，并听取地方工作汇报，为稳定当时的局势奠定了基础。很多大政方针也都是在这小小的车厢里逐步成型的，而这趟专列的行程更是堪称传奇。根据人民铁道的统计，从1949年建国后到1976年，主席共72次乘坐这趟专列，总行程超过344万公里，相当于绕地球86圈，而主席在上面总共度过了2500多个日夜，也就是差不多近7年的时间。在这7年里，专列跟着主席跑遍了除西藏、台湾以外的所有省份，见证了无数历史性时刻。可以说，这趟专列不仅是主席的移动办公室，更是新中国发展的见证者。不过这趟专列虽然外观普通，内部装修也不豪华，但安全设计却暗藏巧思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按照国家规定，当时领袖们不能同时乘坐一辆专列，而这趟专列也是除了伪装成普通绿皮车外，还配备了专门的安保人员和应急设备，车厢的门窗也都经过特殊加固，既能防干扰又能保障安全。只是这些硬防护从外面完全看不出来，也没有带来多少舒适享受的乘坐体验。如今这趟传奇专列的部分车厢被收藏在博物馆里，供后人瞻仰。当我们看着那简陋的卧室和朴素的会议室，仿佛能看到主席在颠簸的车厢里挑灯夜读、伏案工作的身影。而这趟没有空调、没有豪华装饰的专列，藏着的不是寒酸，而是领袖对人民的深情和对朴素的坚守。